两岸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双城记》，我是卢秀芳。看到自己中意的这个偶像啊、名人一身亮丽、帅气的穿着打扮，可能大家都会很想要入手一件所谓的同款。那特别是看到电影啊、电视剧里面诱人的美食，你也可能会想要到现实生活当中去找到同款美食来一尝究竟。这几年由于这个网络的搜索还有购物的便利性，所以同款经济在两岸是异军突起，某某同款搜索量成为很多影视爱好者或是追星族群的心头好。举例来说，好像不久前大陆有一档电视剧热播《繁花》，那剧中那些令人回味无穷的老歌啊，还有一些饮食啊，都引发了这个影迷们追逐的同款。而如今的消费者为什么会如此青睐某某同款呢？这其中反映了哪些消费心理还有习惯上的变化？今天我们就跟两岸节目的嘉宾共同来聊聊这个话题。我首先介绍一下在我身边的嘉宾，资深媒体人许尚梅，尚梅好。大家好。还有艺人刘道玄。Hello， 大家好。以及电商平台店主蔡子琪。大家好。还有这个文化大学广告系教授钮泽勋，钮老师好。许尚贵，大家好。两岸的观众大家好，我是李翰。首先介绍一下我身边的评论员方正宇。主持人好，两岸的观众朋友大家好。这里是上海闵行区的洪泉路，是不是很有韩国的 feel？ 韩国街每到假日总是挤满哈韩的粉丝来朝圣。我们韩剧里面最多的就是辛拉面很多，然后就想过来看一下。我上次买了这个芝士的年糕吗？然后回家做了韩国的炒年糕，味道就像我去韩国吃的味道差不多的。你想得到的 K 富食材在这里应该都找得到。80%好像都是韩国人，这几年就是突然间就是韩国，都是中国人，80%都是中国人，都是看韩剧过来的，都是所以年轻的群体多一点。曾几何时，上海饕客追捧的台湾美食，现在变成了又红又辣的韩国小吃。有食材自己动手做当然很好，如果不会做，上海街头也随处可见。多放一点。整个上海街头韩国小吃也越来越多了，是吗？越来越多，这样的。现在很难找店铺。郑章洙原本任职于韩国前35强企业，1993年就被派驻到大陆。去年因缘际会拿下韩国国民小吃炸马铃薯鸡的专利。没做过餐饮生意的他，在大陆开了第一家店，搭上韩流一炮而红。开业是那个周末的事情啊，那时候一天他卖了那个1200圈以上的那个龙卷不错了。这个真不错啊！周一到那个周四的话，他们那个平常卖那个1000个以上的数字，还有周末的话1500个以上的数字。小面积的店铺，可是他一个月的销售已经超过40万块钱的了，真不错的。大陆最普通的食物马铃薯变成了大受欢迎的小吃。郑章洙14个月内开了471家，平均一天开一家。如果他们不喜欢什么这个韩国那个歌手啊，或者那个韩国电视剧的话，这个炸鸡啊，这个和那个肯德基有什么分别呢？对吧？还有那台湾过来的浩大大鸡排啊，这个更大的，这个更炫的。可是他们已经习惯这个韩国文化，就容易接受我们那个韩国拿过来的这个炸鸡。这是我们的好吃。你喜欢吃韩国小吃吗？啊，挺喜欢吃的。我想看到我就吃了。韩国料理这我看到吃的好像挺过瘾的，就流口水。自己没事也就去买了吃。他路过刚好看到嘛，就过来买了。如果说买泡菜吃辣炒年糕是哈韩的一种体现，那不得不提咖啡厅。进入韩剧场景有。而且非常身临其境的感觉，挺特别的吧？这里感觉，让人感觉氛围比较好，和欧美的不同，就是感觉还挺轻松愉悦的。有很多顾客都是在上海比较远的地方，川沙啊很远的地方，然后专程自己开车开过来，这样子，差不多2-3个小时这样子，然后开到市区，然后到我们的咖啡店来喝咖啡。韩系咖啡馆在大陆积极扩张，加上韩流明星代言的效应催化，几大韩系咖啡品牌光是近2年在全中国就开了近600家店，展店速度比星巴克还快。咖啡边에는다른브랜드들이한국브랜드들이발전을해나가면서중국커피시장자체가성숙되어지고있다라고생각을하는거고중국시장은정말거대한시장이라고생각을합니다
일단은아직까지도중국의커피문화는성숙기라고보기힘든단계라고보고있고중국의커피시장은향후에지금현재시장의5배이상이증가가될거라고보고있기때문에韩国文化在大陆从影视产业走向日常生活，韩粉在本地充分感受韩式氛围，也让韩国的美食业者能在大陆遍地开花，成为不容忽视的新潮流。其实说到这个同款经济，我好像最近追的就是同款的排骨年糕，因为我之前真的没有吃过这款小吃，但《繁花》热播之后，我有去尝一下，而且据说这个黄河路上的排骨年糕现在非常火，要排队才能吃到。方律师呢，有没有追过同款经济？我追的东西可能跟您的不太一样。我追的什么呢？我追的是眼镜。眼镜。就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中间有一个配角，那个金科长是一个很知性的那个感觉。嗯。然后大家注意到他那个眼镜，女士眼镜啊，非常精致。我是准备给我太太买。啊。就是他那个眼镜非常非常之精致。哎，我就在想，就是那个时候几十年前就有这么精致的眼镜吗？然后马上我去电商平台，我想搜一下有没有金科长同款眼镜。嗯。结果一搜。还真有一家标着就是繁花中金科长同款眼镜，但是要注意一点，他那里虽然标题这么写，但是他里边没有商品的放大图，他只有一个类似于剧照这样的一个东西。我个人判断，如果你真的下单去买，很可能买回来你发现和那个剧中是差别很大的，他没有任何系统，就是明显是一个很临时起意的去蹭这么一个热点。那么这是一个，还有款眼镜我也想看，那个倒不是买，就是好奇。什么呢？汪小姐的眼镜。嗯，大家如果看过这个剧知道，对于剧情推进其实还是有一点重要性的。那个呢是一个板材眼镜，同样去电商平台看，这款眼镜明显数量就多了很多。那我自己估计很可能这一款呢的确是比较常见的一种类型，人家本来就在卖，哎，突然发现电视剧火了，我赶快标一个所谓的汪小姐同款，可以多卖几副。这说明这个商家嗅到这个商机的这个嗅觉非常的灵敏，但同时呢，可能对于消费者的心理期待有一些落差。但是我想问的是，对于消费者来说，你说我们追这个同款经济、同款商品的这个背后有什么心理吗？其实呢，就是某种意义上来说，它是一种参与感，就是你看这部剧这么火，有这么多人物，这么多剧情，大家都在讨论，那有什么东西能够拉近我和这部剧或者说这个角色或者这个演员之间的差距呢？你这时候发现同款的东西，哎，我可以去买到一样，也许就拉近了。那么我们说句实话，钱比较多的，你可能看，哎，男主角的宝总的西装不错，我去定做一身，对吧？钱没有那么多的，就吃个排骨年糕吧。哎，吃个排骨年糕也满足了。实际上就是，哎，我参与过了这一波热潮，有这种心理上的补偿。我用买东西的方式参与到这部热剧当中。那我也想问问这个台北的盛梅跟道玄啊，你们会不会因为某个事件或者某个名人想要去拥有同款？问一下盛梅跟道玄啊，你们会因为这个某件事情或是某个名人想去拥有他的同款吗？盛梅，我会，而且我会非常着迷。我记得很多年前呢，周刊封面登了一张照片，那是周杰伦跟侯佩岑他们去同游岱冠山，但是我是被其中一个画面吸引了，是因为侯佩岑手上拿了一个机车包，我当时就觉得哇，那个机车包看起来好漂亮。我存了很久的钱，我买了那个机车包。这么多年过去了，他们也都各自嫁娶了，但机车包还在我手上。好，那我也问一下道玄，当然道玄你也是公众人物嘛，上节目时候的服装啊、首饰也会成为焦点哦。有没有人会来追你的同款呢？我之前在主持旅游外景的时候，我蛮常穿一个登山鞋的，然后那个登山鞋就是我那时候录了大概200集，我都穿那个登山鞋。然后那个登山鞋后来就是有网友都会问我说那个要在哪里买，或者请我帮他代购。还有有一个最夸张，他是说能不能高价，就是用，我记得他是要出2倍的钱买我那个穿旧的那一双原味的。原味的。然后我自己其实我觉得我蛮喜欢看那个，像最近那个《此生此刻》，就是一个新的那个剧嘛。然后我以前我对咖啡色是非常抗拒的，但是在里面呢，像那时候修杰楷有穿那个就咖啡色的那个针织衫，然后像那个柏宏也有穿那个咖啡色的那个西装外套。我那时候觉得咖啡色对我来说真的很恐，我不太穿咖啡色，我都穿浅色的。然后因为我看了那个剧之后，觉得哇，
好像可以试看看。所以在上个月的时候，我就买了一个咖啡色的全套西装，然后就意外的好看。所以我就觉得，我那时候是因为看剧的时候才觉得，哎，好像可以试看看以前我不敢尝试的颜色。问一下子琪啊，因为子琪在经营网店嘛，在你的店里面会不会有像这种某某同款这样的一分类呢？然后它会比较好卖吗？那印象当中哪个同款商品是卖的最火的？客人会不会一进门就会问哈，哪个明星啊，或是某个电视剧，你有没有一样的东西？基本上我的电商平台的话是没有去特别分类明星同款，但假设那一个商品的话，它是的确是明星同款的话，它成为热卖爆款的几率就会非常的大。那我们之前平台上有一款韩国的 AOU 牌子的那个唇膏，那它就是那个韩团 BLACKPINK 在演唱会上面那个彩妆师帮 Lisa 有涂这个品牌的唇膏，就有嘟嘟唇的效果，然后就有很多迷妹就会来找同款的那个唇膏，因为想要画的跟他一样这样。大陆的购物平台呢也曾经统计过这个年度的十大同款啊，来我们给大家整理一下。比方说大家看到哇，那个小黄鸭发夹特别可爱，对不对啊？对，这是这个奥运的冠军射击选手杨倩啊，拿奖牌的时候，大家发现哇，不只是这个小黄鸭发夹，它还有一个胡萝卜发圈。这公布之后不得了，你看到哈，两个的热搜，一个是暴涨了4237%，一个就是热搜狂暴了这个2115%啊，都是几十倍、几十倍的暴涨，然后就瞬间就卖到几千个、几万个。发夹，你知道，然后它的单价当然也比较低哦，入手很容易。另外一个，我们看到中间这个最特别啊，我也想有一个嫦娥五号暖暖包。嫦娥五号，我们知道返回地球的时候带了2公斤的土壤嘛，哦，那这个网友眼睛很尖，说，哎，它前面好像还有小动物跑过，是把那个玉兔带下来了吗？那大家就注意到这上面怎么贴了一块一块的，就是保暖包嘛。经过证实是的，因为它还残留一些这个火箭的推进器哈，如果结冻的话，将来比较不好拿出来，所以就是把它保温保在这里哈，暂时这个保暖。但是意外的让这个嫦娥五号暖暖包大火啊！哇，我也想要了，我也想要，对不对？觉得好酷哦。还有这个哈，是中视的这个连续剧《大陆寻奇》，大家从小看到大。哎，这个戏播了多久？你知道吗？播了34年。什么？很惊人哈，真的可以从初娘胎一直看哈，看到这个结婚成家立业。然后呢，他在2000集的时候做了一集特别节目，就到这个电视剧哦，去有风的地方，然后规划了一条旅游路线，结果大火啊，这个收视率爆高。当然，这个拍摄地点是在云南大理，也是一个梦幻之地啊，所以旅游也有所谓的同款啊，同款商品。当然梅西就更不用讲了，对不对？阿根廷国足跟这个澳大利亚国足在北京打了一场友谊赛，结果呢，我们看到这个梅西的十号球衣，所有球迷呢几乎全部穿着他进到里面去挺这个梅西啊，所以大家是这样形容说，在现场啊，三步一个梅西。好，满满的梅味啊，全场都是梅味，有没有啊？满满梅味，所以这个球衣大家太想要了。这个十号球衣卖的不便宜，可是卖的超好。另外一个更火啊，我也考虑想去买一个，钟南山同款的举重哑铃。钟南山老师大名鼎鼎，大家都知道嘛啊，然后在我们台湾的这个知名度，他也非常的高。哎，人家可是1936年出生，哎，单手可以举起20公斤的哑铃。他其实哈，因为这个工作量太大的关系，2004年他曾经发生过心梗啊，那抢救回来，然后从此以后非常重视运动跟健康保养，在家里面疫情那几年，在家里面就不停地做运动啊，所以你看到单手哦，20公斤哑铃，现在成为很多人的这个偶像，对不对？大家都想，我们恐怕都举不起来。好，我要问一下这个专家，问一下牛老师哈，你怎么看待这些同名爆款啊，一下子瞬间风起云涌，什么样的消费者心理？对，这种消费心理，坦白讲非常非常有趣哈。我们大概可以综合归纳几个可能的消费心理相关的一些原因哈。第一个来讲的话，就是说消费者哈喜欢或者是希望去追求时尚，或者是 follow 时尚哈。也就是说，我今天穿戴这些名人的一个同款来讲的话，我等于就是说走在时尚的一个尖端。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对我消费者来说有满满的一个成就感，这是第一个部分哈。那
第二个原因来讲的话，就是说现在是社群时代，社交媒体的一个时代，我今天穿戴了一些相关跟艺人明星有关的一些同款来讲的话，我也可以去拍照打卡，然后呢贴在我的社群网站或者是社交平台上面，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我也可以去赚一定程度的一个点击量，因为毕竟我是在follow 名人的一些相关的一些穿戴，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在社群社交媒体上面确实会有相当程度的一种话题性。那第三个来讲的话，就是说今天我作为一个艺人或者是明星的一个粉丝或者是铁粉，甚至呢是金粉的一个概念来讲的话，我借由穿戴他同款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商品，也能够凸显出跟他紧密的一种连结性。这个部分对于粉丝铁粉或者是金粉，它跟整个艺人或者是跟名人这样的一种连结的一种可能性，其实是非常非常高的，因为毕竟他是我的一个偶像嘛，我穿戴他的一些相关同款的一些商品，基本上来讲的话是刚好的一件事情。那另外来说的话，因为你要去追求这些同款的一些时尚来讲的话，基本上你可能还是要有基本的一些经济的一些实力。那所以呢，我不断的去购买艺人同款的一些相关周边的一些商品，也能够去凸显出我在经济能量上面有一定程度的一个实力，这个也是一个秀肌肉的一个概念。所以基本上来讲的话，我认为消费者心里大概有这四种可能的一个情况。好，我问一下子琪，身为卖家呢，你的感觉呢？像追这种同款商品，大部分是一种什么样的消费者？我觉得还是偏年轻的女性居多。就是像我自己本身，如果在追剧看到那女主角穿的那个服饰类的啊，我如果觉得穿起来特别美，我也会去搜那个同款。对，那我就要问你啊，这些服饰好了，是穿在明星的身上比较美，还是说自己买回来会有同样的效果吗？其实还是会有落差啦，对，穿起来还是会有一点落差啦。对啊，因为像明星就是对于外表就会身材管理真的比较严格，所以比例身材方面不止身材管理，他们拍照的时候角度啊，对啊，特别讲究，对不 对？一般人恐怕拍了穿了以后随便拍一下，那个落差感就特大，对，看起来有时候会有点惊吓。我问一下牛老师啊，是这个明星款的这个本质啊，当然它也算是粉丝对于某个明星的认同啊、信任啊等等。那相较于这个传统的明星代言，你觉得哪一种带货或带动消费者的效果更好呢？对于消费者来讲，这两种它有什么样的心理上差别？基本上来讲的话，就是说这个都是代言人的一个策略，也就是所谓的一个名人显著性相关的一些策略。所以呢，名人代言相关广告商品在广告上面呈现，或者是呢名人穿戴一些相关的一些商品在戏剧里面做商品置入的一个呈现，它确实都有相当程度的一个效果那但就是说呢，我会认为如果是在名人艺人在戏剧里面做商品的一个置入的一个呈现来说的话，对消费者来说效果可能会更好。原因很简单嘛，因为基本上来讲话，广告它是一种硬着陆的一种概念，它就是宣传这个商品的一个好，由艺人来宣传这个商品的一个好。好，那但是呢，就戏剧节目里面来讲的话，它多了一个场景的概念。也就是说，我今天艺人穿戴相关的一些商品，借由这整个相关场景的一个铺陈，它会建构一个故事行销的一种逻辑，而且这样的一个故事行销的一个逻辑，或者这个场景的一个建构，可能会是长时段的。那这样的一个长时段的一个潜移默化软着陆的一个效果来讲的话，其实会比一般我们所说的名人代言借由广告的一个操作方式来讲的话，它对于消费者产生的一个说服力道确实会更强。炸鸡出炉，想用钱先在柜台拍起照，毕竟可是等了好久才拿到手，甚至还有人干脆坐在地上等。共三种口味的炸鸡，除了原味，还少不了经典韩系甜辣酱。整块炸鸡裹上红彤彤的甜辣酱，或者撒上 cheese 粉，也可以吃得很美式。会有这么大的号召力，通通都是因为它。是看到 FB， 然后看起来很好吃，然后又是留在新竹吃的。所以像韩星代言有吸引到你？有。我们等了要6个小时了，是刘在熙代言的啦，所以才来买。
所以Johnny也是因为韩星的。对，因为刘在熙他最喜欢吃刘在熙。会看那个商品喜不喜欢，还有就是喜不喜欢那个艺人啦、啊。对对对，如果是喜欢的就会去。还是要看它的实用性跟价钱吧，就不一定明星代言的就要买。而先前来台主打24小时营业的韩系烤肉，就算不是用餐尖峰期，店外照样排了长长的队伍。但营业3年多后，不仅周末用餐民众变少，就连营业时间也缩减到17个小时。韩系品牌来台插旗，找明星代言办活动，总会吸引不少人潮。但热度能维持多久，除了新鲜感之外，恐怕还得靠实力。好，看准了商机，很多经营者都打出了某某同款的这个招牌。像大陆呢，前不久有一部热播的连续剧《繁花》，哇，在台湾火爆了。我身边好多朋友都来问我，想吃排骨年糕吗？好，这个我真的也非常怀念这个味道，很想很想到上海再尝一下。在台湾都这样，我想在上海是不是也是如此？我问一下这个李汉还有方律师，最近有吃排骨年糕吗？我觉得这个繁华的广告效应真的很好，我最近有吃排骨年糕，而且上海人民估计最近都在追这个宝总泡饭排骨年糕，包括电视剧当中的这个饭店，其实在上海现实当中叫做台盛园，据说现在也是一房难求。方律师有没有去追一下？我亲戚有去过，然后我自己呢追这个，在饮食上我追的热点没那么的强，就是我作为个老上海啊，其实我以前也不怎么吃排骨年糕。我的习惯就像一句台词，就是排骨是排骨，年糕是年糕。哎，我宁可是分开来吃的。就这股热潮，我身边有不少人去追，但我自己觉得暂时我先别去凑这个热闹，因为往往是你现在去要排队，或者说你要花更高的价钱。以我的消费观而言，我觉得可以再等一等。这个繁花热播之后出了很多的这个同款，很多的商家都看准了这波热潮。但同时我们看到剧组发出了一些律师信，律师委托函，他说有一些商家涉嫌侵权。我就不明白，这些排骨年糕不都是老上海的食物吗？跟侵权有什么关系呢？如果仅仅是排骨年糕，像这样一个剧集之前就有的这样一个菜名的话，我觉得不涉及侵权。但是呢，如果是有一些跟剧情有一定关系的，比如说宝总泡饭，这4个字实际上明显就是跟剧情有关，而且如果剧组一开始对这4个字，比如说事先已经申请了商标的话，那么如果有人用的话，就可能侵犯商标权。那么更进一步来看，就是说之所以剧组方面他会发这样一个函，在我看来两方面的作用，一方面作用当然是提醒，就有些商家你尽量不要侵权，就不要蹭 IP 蹭过头，还有一部分它很重要作用什么呢？其实是为自己免责。什么意思？因为现在铺天盖地那么多都是繁花同款，繁花同款，有些时候消费者在吃也好或者购买商品的时候，或许有这样一种感觉，哎，你们这个是不是跟剧组有官方合作的，也就等于剧组用我的这个信用在为你背书，那么剧组这个时候必须要声明，很多你所看到的跟我是没有关系的，他们自己在蹭热点，那么有些时候消费者自己要擦亮眼睛。那么还有些情况，什么样可能是真的有官方合作呢？请大家注意，仅仅同款这两个字恐怕不够，更多的叫什么？叫联名款。如果是一个比较正规的机构说我这是跟繁花的一个联名款，很可能是有官方合作，或者我们再说的直白一点，是花了钱的。所以一方面我们说剧组要免责，另外一方面我们消费者可以追热点，可以追同款，但是也千万要擦亮眼。这两年还有一部非常火的电视剧叫《狂飙》，然后呢就有很多店家挂出了高启强同款猪脚面，也被别人说是侵权，到底是这个剧照侵权呢，还是这个猪脚面侵权呢？我觉得这样的，就首先正好剧火了以后，哎，很多人注意猪脚面起到剧情一个重要作用的时候，你卖猪脚面，比如说菜单原来你是放在第2页的，现在你放第1页，你主推猪脚面热销，这个本身没问题。但如果你要叫高启强同款猪脚面的话，这里就面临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人家高启强这个角色在剧里边吃的面，比如说是很好吃的啊，这个量也是很大的，你万一这里偷工减料，明显对货不对版，是不是有欺诈嫌疑？当然更重要的一种侵权是什么，就是如果你用了别人的剧照，那么一方面有可能你侵犯了这个剧组的著作权，另外一方面也有可能侵犯了演员个人的肖像权。我们还是说的直白一点，正常的话你要有这些合作都是需要花钱的，
尤其艺人的肖像权是很值钱的，你要跟他签合同，可能每年要付多少钱才能使用的。而你现在没有任何支付对价的情况下，就随便使用别人的剧照的话，那当然就有可能涉嫌侵权。那同样的问题，我不知道台湾会不会发生啊？那我想问一下，这个子琪哈，在台湾类似的情况有没有发生过？您在这个标榜和售卖同款的时候，会特意的留意法律法规吗？您和其他的商家有没有遇到过类似的问题，是如何处理的？我在销售同款的时候，基本上会比较以陈述事实为主，因为我们网络卖家如果一旦被检举的话，其实那罚钱罚得蛮凶的，就是很亏，所以我们在销售上面进行的字眼都会真的比较谨慎一点。那比如说像刚刚讲的唇膏，我可能就会去说是韩团的彩妆师御用的这个品牌的唇膏，但我不会直接去说这个明星爱用款或是同款，就还是会比较含蓄一点讲，不会这么的直接。那因为我也比较谨慎，所以目前也没有遇到这类的法律问题这样。你知道业界这类的纠纷多吗？在台湾？在台湾，我自己身旁一样做网络店家的朋友，基本上因为有看过有人被罚过一次，所以基本上现在就是非常的谨慎，就不太会发生这样。会重罚对。好，我问一下牛老师哈，台湾在这方面的法规又是如何？那有一些甚至恐怕只是仿冒品啊，他会打着某某明星同款的旗号啊，那当然这个品质啊、品牌质量啊都完全不一样。那么这些消费者在买到所谓的同款之后，发现哎，它不是我想要的那样，它可以受到法律保护吗？这商家是不是涉嫌叫做虚假宣传？基本上来讲话，大概要分几个层次哈。第一个层次来讲话，就是说，这个戏剧节目里面的一个相关的一些商品哈，如果爆红或是爆款来说的话，他们通常会进行一个跟商家的一个授权，也就是说呢，官方授权的一个正式的一个商品，然后他们通常来讲的话哈，会有一个正式官方商品的一个拍卖的一个管道或者是渠道哈。不管是实体的一个店铺或者是虚拟的一个店铺，通常来讲的话一定都会有这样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操作。针对坊间的一些仿冒品来说的话，如果他们有查到或者是有被检举来讲的话，其实我觉得正品一定都会透过法律的一个诉讼去以侵权的一个面向去做一些相关的一些提告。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是一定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因为毕竟就官方正品来说，他一定得要杀一儆百哈，去维护他自己品牌的一种价值，或者是品牌的一个资产，好，或者是维护他自己本身可以赚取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利润哈。那但就说呢，假冒品来讲的话哈，只要你这个商品有爆款来说的话，仿冒品哈，坦白讲你避无可避。好，避无可避。那所以呢，其实我们也要从消费者的一些相关面向哈，去做一些提醒哈。第一个提醒来讲的话，就是呢，今天如果消费者要买这样的一个商品的一个同款来讲的话，还是会建议他们去哈，官方授权的一个正式的一个平台，不管是实体的一个商店，或者是一个虚拟的一个商店哈，去确保自己本身的一个消费权益，这个部分还是很重要的。那第二来讲的话，你不要乱相信你朋友讲的有其他的一些管道渠道哈，能够拿到正品货，或者是呢可以以比较便宜的价钱哈，去买到这样的一个同款的一个商品。基本上来讲的话，这样的一个可信度都非常非常的低，或者是有时候会有一些莫名的一些连结，或者是莫名的一些广告性来说的话，基本上我会建议消费者，如果你要买这个同款的一个爆款商品来讲的话，我也不建议哈你去点开或者是去相信他们，甚至呢，比如说在一些网购的一个平台上面哈，其实有一些网购平台上面甚至也都会可能出现这样的一种仿冒品的一种情况，甚至呢还有一些哈网络的一些平台哈，它会把一些正式官方的一些 logo 哦，是一些标志，放在这个可能是疑似假冒的一个商品仿冒品旁边哈，让消费者觉得这个是正品哈。那这些情况来讲的话，都有可能让消费者在做这些相关消费行为的过程中间产生非常非常大的一些风险。那但就是说，消费者如果真的在这些网购的一些平台上面哈，买到了这些仿冒品来讲的话，它其实也还是可以透过消费者保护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机制，消保会
去进行一定程度的一种救济。那或者是呢，他也可以透过法律的一个方式，因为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如果哈网络平台的一个商家，他明知这个是仿冒品，但他还是把它包装成正品来卖的话，这个部分来说的话，就可能有法律上诈欺这样的一种可能的一种。可能的一种情况哈，这样的一个不管是就诈欺或者是加重诈欺等等，这个部分在法律上面哈，它都有一定程度可以救济的一种方式。那特别是我们刚刚有提到一种情况，就是说哦，这些拍卖的一些网站上面哈，它还引用了官方正式的标志或者是一些 logo 来说的话，这个部分还有可能会侵犯商标法，所以呢。我们的相关的一些法令哈，针对这样的一些仿冒品或者是网络平台可能会买到仿冒品这样的一种可能的一个情况来说的话，都有一些法律救济的相关的一种防堵的一些措施。所以大家要维护好自己的权益啊。仓库货架堆满大量鞋盒，导致警方突袭，仿冒业者措手不及。很杂，啊，你的货拢伫堆啦？比如啊，公司买啊，分别跟哪一家公司买？都那个都有啊。老板说不清仿冒鞋打哪来，坦诚透过特卖会手法卖给消费者。你在林口那边，你是不是有参加一个特卖会？嗯，有吗？鞋盒露出破绽，真品鞋盒印有型号、尺寸、条码和鞋子照片，假鞋盒外头则是什么都没有。仿冒商相当狡猾，进货一半真品一半仿冒鞋，在大锅炒鱼目混珠。一旦消费者买了真鞋，业者就把鞋盒留下来装仿冒鞋。侵权的数量至少12000双以上，那再换算它的单价大概有3500万以上的这个侵权市值。真品鞋头采盒型织法，触摸立体 ，logo 图案箭头朝右，底图有小三角形，鞋垫鞋底舒适软 Q， 假货织法粗糙 ，logo 箭头朝左，鞋垫鞋底更是硬邦邦。不肖业者看上广大商机，不惜违法侵权贩卖仿冒烂鞋，不知情的消费者以为买到正品好鞋，却是吃了闷亏。那我问一下这个盛梅，就是时尚达人，你怎么看待这种同款经济？判断一下，它会一直延续下去吗？我自己本身也很喜欢《繁花》这个剧，然后其实这里面除了排骨年糕、泡饭之外呢，我最好奇的是宝总送给汪小姐的那一对珍珠耳环，让我就有一种怀旧的情绪。我最近也想戴同款的珍珠耳环，但是毕竟这是一个，它毕竟不是一个跟品牌连接，它就是一个这个剧里面一个重要的一个情愫，所以有的时候对粉丝来说或追剧的一些一般的消费者来说。恐怕他买的不只是这个商品，他买的其实就是我说的那种情怀。我想要跟这个电视剧、跟这个女主角或跟这个男主角有一些情感上的连结，所以我会想要买那个珍珠耳环。不过买那个珍珠耳环，毕竟剧组可能跟那个品牌并没有什么样的连结，不太会去涉及到侵权，这是一种领域。但另外一种领域的确，因为很多的剧里面呢，包括。男主角送给女主角的一个就是手上的一个手链好了，很多时候那个手链可能是一个特殊定制的，可能上面有星星啊，上面有这个很漂亮的珠珠啊之类，很多的商家就看准了这个同款经济，会在网络上不断的去鼓吹或者宣传说这就是谁谁谁送给谁谁谁那个同款的手链。那对很多消费者来说，我刚刚提到他不去辨别是不是侵权，是恐怕他觉得我只要跟那个女主角有一样的情愫就好，所以很容易就会陷进了侵权这样的陷阱。其实刚刚牛老师已经提醒大家，这个部分我们要分得清楚。不过我必须告诉大家，普罗大众还是觉得不论如何拿到那个商品对自己还是一种开心。但是我也要提醒大家，我也曾经看到宋慧乔脚上穿了一双鞋挺不错的，我买回去了，她要绑鞋带，后来我就发现呢，是需要有个帅哥帮我绑鞋带的。如果你只穿那个鞋呢，还是达不到那个情愫的了。所以我个人认定，这个同款经济它基本上一种快时尚，你获得了那个情愫，可是它很快又会被另外一个快时尚跟另外一个爆款剧它所衍生出来的一些周边商品所淹没。所以应该是鞋跟帅哥打包一起卖。可惜没有。好，
对，很多大的场合哈，不管是竞赛啊、颁奖，或是一些这个影视作品的热播，一下子哈，突然之间就会出现很多各式各样的明星爆款。我问一下这个道玄，当然这个价格有时候也是这个参差不齐了。那你怎么看呢？有些商品在侵权的过程，边缘，从消费者的立场来说，你自己来说，你会如何选择？你会建议有没有正式的公司授权吗？我觉得我之前记得那个。这个我以消费者的心态啊，消费者是觉得如果有得到是最好。然后我记得我那时候在香港拍广告的时候，然后我就去吃了一家店，那家店很有趣哦，就是他那个三明治就是很一般哦，然后他就说这是陈奕迅常来一定会吃的那个三明治。然后呢，就以消费来说，这么多商品嘛，我觉得就是你会看到陈奕迅，你很喜欢他，你就会点那一个，但那个无敌爆贵，就是我记得那个三明治才半个哦，然后就要400多块。所以就是他有，我就觉得他是用那个明星的加持。然后我记得那时候在北京拍戏也很妙，就是那时候他就是我要去弄头发，他也说是范冰冰御用的造型师，但其实哦，他只是可能帮他做一个助理这样子。然后那个弄要弄5000多块，所以我就说以消费者来说，他真的是我们会因为他的那个明星的那个光环然后去买。然后刚刚讲到同款经济嘛，我记得之前在拍那个就是在《而今那里》拍戏的时候，就是。易烊千玺有拍那个《少年的你》，那时候看完的时候就觉得哇，他演得很好。然后因为他，然后我就去看他的那个微博嘛，然后就是他就有一个那个羽绒外套，然后我就因为那个他演得很好，我就买那个羽绒外套。就那羽绒外套呢，后来我发现我是在淘宝买的，要10000多块，就后来他不是官方的，就原来我后来发现那是盗版的。然后所以，可是我就觉得，确实在播剧的时候，真的会影响我们。就如果以消费者来说，会因为那个剧，然后去支持那个，因为我不追星的。然后我真的是因为看完他那个电影完之后，我觉得，哎，那个羽绒外套很好看。然后那时候我又在很冷，-19度拍戏嘛，所以就觉得，哎，好像可以买。后来发现那是盗版的这样，所以就是觉得我自己本身觉得，如果以消费者来说，会想要得到那商品，但是如果我反观，如果我是本身我是不希望别人是用我的照片然后去卖这个东西，等于是你看那个价差就差很多哎，就是以那个以头发来说好了，我正常剪可能就1000-2000，但他用范冰冰这样就到了5000，所以你看就等于是我用我的肖像权去让别人赚钱的意思这样。对，其实同款的这个商品哈，不只是什么发夹啊、外套啊、鞋子等等哦，还有其实我觉得在台湾来讲也算是，它是什么东西呢？比方说金融商品啊，上面也是公众人物。从公众人物的立场来讲，我们看到特别是台湾的社群平台上，很多像是诈骗啊，打着公众人物的名号，说他们都是投资这个金融商品等等，这也算是啊哈，这个公众人物同款的这个金融商品，公众人物买了，因此啊，这个财富自由等等之类，看到很多这样的公众人物成为受害者。那我不知道盛明，你也是公众人物，有没有像你没有授权的商品侵犯了你的权利，有这样的经验吗？那如果是的话，你会怎么样来帮自己维权？通常我大部分会上节目，那很多我喜欢我的粉丝朋友们，他们甚至会截图，然后会在我的这个社群网站上会问我说，哎，盛明姐，你那天穿的那一件衣服好在哪里买？我觉得这是一个正向的一些询问，可是也有就是刚刚秀芳说的一些可能也是诈骗的手段，是他也会截图，然后呢会在他的商品上说，你看许盛梅在节目上穿的这一件就是我现在贩售的这一件，但是我仔细看根本就不是同一个品牌，只是类似的衣服。那如果是这样的一个状况，绝对就涉及到诈欺，这跟这个就是犯罪手法是有关系的。那我有很多的这个艺人朋友，他们也类似这样受害。现在我要讲一个很有趣的同款经济，是谁没有活在网络世界啊？小孩子可能都会上网了，更何况我们一般大众或老人家，你每天会在网络上接受各种讯息。我对一种经济非常有兴趣，就是机场经济。大家有没有发现艺人呢，在这个机场搭飞机，我不管你去哪儿，他都有机场穿搭。那个机场穿搭，我的天哪，真的跟走星光大道差不多了。我一开始还被骗了，这能不能算被骗啊？我总觉得，哎呀，谁谁谁，你这怎么搭个飞机穿成这样？后来我才知道，那不是，那是他的工作活儿，
就是我今天代言了某个服装品牌，我得穿到机场去，让大家知道，就是感觉上我只是随意的要搭飞机的时候拎了一个包，戴了一个帽子，穿了这个衣服，其实不是，他是在展示那个商品。但是因为是在机场，你比较没有防备心，对，因为你不知道那是商品，啊、你今天才知道的吗？是我今天才知道。为什么那么多的艺人在机场都被拍呀、啊？是啊，啊，而且你特别喜欢他手上的包、哦。原来如此。对，你说这是诈骗吗？也不算，只是透过同款经济有不同的方式在行销，然后会打动你的心，你就会想要跟他拎同样一个包去搭飞机。对，他就是希望消费者没有防备心。对啊。当然，这个大陆的电商更加发达了，所以我在这里也请教一下方律师哦。那大陆有没有类似的纠纷，又会如何处理呢？其实我很喜欢像道玄那样，就比如说看一部电视剧，觉得这个明星穿得很好看，去电商去搜索同款。但其实当时的这个情绪附加价值是很大的，因为我并不知道实物是怎么样的。可是电商我拿到手之后，我发现货不对版，而且跟自己想象的差距特别大。那这种纠纷我们该怎么处理呢，方律师？就单就您这个事情比较简单，就直接退嘛，无理由退货嘛。但实践中呢，实际上类似的法律纠纷是并不少的，尤其我们作为律师观察比较多。大家现在有没有注意到，基本上热门的电影也好，电视剧也好，后面的演职员表那里一定有某至少不某一家律师事务所，甚至可能不止一家的多名律师要为这个剧集或者为这个电影提供法律服务。其中很大一部分就是这种类型的法律纠纷。那包括刚才比如说对岸嘉宾盛美举了一个例子，他说其实别人是不是他的正牌的衣服去做广告，他觉得这个当然是欺诈。但实际上我们更进一步想，哪怕真的就是他身上穿的这个品牌的衣服，但是发布这样一个图片，首先侵犯了他的肖像权，第二侵犯了这个节目的著作权。所以现在大家注意，如果在我们常见的电商平台上，有些时候可能标题上你会说某某同款，这个比较多见，但是敢直接用剧照的，或者用演员或者用角色肖像图的比较少。为什么比较少？是因为一旦被发现，就是我们甚至都不要到打官司这个地步，相关的权利人你只要去投诉，电商平台就会要求删除这些内容，甚至直接是下架或者处罚。所以凡是准备做长久生意的这些电商卖家，他最多在文字上跟你说是同款，但是图片他不敢随便用的。那文字上的同款呢，刚才我也介绍了，大家也要分辨到底真的是一模一样的同款还是蹭热点，这个大家要注意，如果发现货不对版马上可以维权。那再进一步，我们说跟影视剧蹭热点，以往比较常见的还有一个什么呢，就是有一个东西火了以后，马上有人所谓的叫恶意抢注，啊，哪个角色火了，我马上去注册一个商标或者注册某一个公司。那么这种情况呢，可能5年前6年前比较多，也比较有争议，这两年呢明显好转。为什么呢？我们的法律上我们现在把这些漏洞堵了。比如您刚才提到去年有一部很火的剧狂飙，狂飙火了以后，马上就有人注册高启强这个名字想抢注这个商标，结果直接被商标注册机关驳回。为什么？除了说蹭热点以外，还认为因为这个人我们说他其实具有不那么光明的色彩，所以说把它驳回。但实际上哪怕是一个比较光明的名字，在我服务的法律客户里边有一些就是艺人，我们也遇到过这种情况。一开始我们发现，哎，好像有人要恶意抢注我们艺人的名字，但最后同样还没有到我们去投诉或者我们起诉的阶段，商标的机构直接就驳回了。但是我觉得说这个恶意的注册这个商标其实是有一个歧义的，比如说我记得很早以前有一个案子，就是刘德华包子，然后刘德华的公司真的起诉了这家包子店，这个大爷就说了，我就叫刘德华，我叫了几十年了，你怎么能说我恶意诽谤呢？所以最后刘德华还出来道歉了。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的监管部门是怎么样判断这个恶意抢注的这个概念？首先看就是这个名字是否有蹭热点可能性，还有个什么呢，就像你说的，申请人跟这个名字之间有没有密切的关系。如果说你申请人跟这个名字完全没有关系，却去拿一个蹭热点的名字去申请商标也好，或者申请字号也好，那么显然我们就认定为你是一个恶意抢注。原来有些时候可能我们管得不那么严的时候，哎，会允许你注册，之后有纠纷，那么现在我们在注册的环节可能就直接否定。也就是说蹭热点不是不可以，但是你蹭过头了，法律还是会予以规范。